你的抽濕機保養秘笈，從使用到維修的全方位指南。在潮濕的氣候中，抽濕機是維持舒適生活的重要設備，但你知道如何正確使用和維護它嗎？本文將為你提供從基礎使用方法到維修技巧的全面指南，確保你的抽濕機始終保持最佳狀態。基本使用方法：認識你的抽濕機，熟悉不同品牌和型號的特點，如 LG 抽濕機和惠而浦抽濕機。適當設置：根據房間大小和濕度需求設定適當的濕度水平。日常保養清潔建議：定期清潔抽濕機的爐網和水箱。保養登記，如 LG 抽濕機保養登記，確保定期專業檢查、維修與更換。維修技巧：如何處理常見的故障，例如抽濕機維修。零件更換，了解何時需要更換零件，如 Panasonic 抽濕機更換。結語：了解如何正確使用和維護你的抽濕機，可以延長其使用壽命並保持效能。從基本操作到進階維修，掌握這些知識將為你帶來更舒適的生活環境。